其实我系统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 demo 咯。好，我们先放到最低的倍率。好，在这个倍率底下看得出来吧？什么声音？好，可以看到吗？好，在这个已经是我们可以放的最低的倍率了。在这个倍率底下可以辨认出来这个是什么腺体吧？脑下垂体，现在针指的这个区域，指针在的这个区域是后叶，脑下垂体后叶，然后这边是前叶，然后它是反过来的，它的柄在这里，有看到吗？这个是柄，然后往下延伸，这边是什么？中间部，可以吗 ？Pars intermedia， 然后这样一路过去，对吗？好，然后这里就是什么？针指区域名称 ？Pars distalis， 远部有没有？远部，这边呢？中间部，这边呢？神经部，对，神经部。然后这边就是什么？漏斗部。漏斗部。这里就是什么？管部，对。好，就这样喽，可以哈。好，那我们就从这里来看，放大。我们要先看后叶，因为后叶比较好解决嘛，要认得的就那些嘛。好，所以我们先看后叶哦。好，所以这里是脑下垂体后叶的细胞。可以哈。好，那随便针指一个细胞。好，我们再放大来看，稍微放大一点。好像这个针指细胞名称为何？嘿，针指细胞名称为何？ Pituicide， 可以哈。好，这边绝大部分细胞都是这样，这个也是 Pituicide。 好，那这个呢？针指构造 ，Herring body， 对，这个就是 Herring body， 分辨得出来了吧？可以哈，这一颗粉红色均值胶块 ，Herring body。好，那有的比较小的，像这个其实也是，有看到吗？粉红色这一块也是 Herring body， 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那你看这边也有这个。Herring body， 可以吗？简单，可以，就这样哦。所以这就脑下垂体后叶。考试的时候，因为要指出细胞，所以也可能就是放到这么大哦。但我觉得它还是蛮好认的，因为它就是神经性的嘛。可以哈、哦。Pituicide， 可以 ，Pituicide， 可以哈、哦。好，那接着我们来看脑下垂体的前叶。我说我们尽量找一个就是，嘿，三种都有的。好，这一区可以了吧？可以了。好，开始哦。好，开始哦。来，这一颗针指细胞名称为何？Basophil。这一颗是 basophil。好，这一颗呢 ？Chromophil。好 ，acetophil 是哪一种呢？这个。这个是 acetophil， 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哈？行不行啊？
水太多了。再来一次。这一颗，因为它冷冻。正子细胞名称为何 ？Acidophil。可以吧？可以。可以。你就直接把它拿下来。这颗。Basophil。这颗。哎 ，Chromophore。这颗。Chromophore。这个。Basophil。可以，这个 basophil 可以哈，这颗呢 ，acidophil， 好，没问题了，就这样，考试的时候就这么考哦。好，你就看一下周围的细胞，然后比较一下，一定会有三个色阶。哎，我尽量不考那种都是同一种，你看像在这里全部都是，绝大部分都是什么？这边都是 acidophil， 这个是 chromophore。有没有像这种？Basophil 在这里就很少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我尽量，我尽量不会挑这种，我尽量挑这种，好不好？可以看得出来有三种嘛，对不对？行吗？行吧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，我说那个染色很漂亮。demo 片，好，在这视野底下分得出来吧？这里是前叶、中间部、后叶，可以吼，行吗？不回话就是可以的意思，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就一样，先从后叶来看。这是后叶，脑下垂体后叶。好，来这里随便指一颗细胞都是什么？比利时癌。哎，你知道我要指什么了？这个。哎，大颗的，小颗的呢？也是哦。Herring body 可以哈、哦。没问题，很简单吧？好，那中间这裂隙就是什么 ？Colloid 的中间部。如果问你真子区域，就回答 passing。如果问你真子区域，就回答 passing intermedia 中间部。如果问你真子构造，就答 colloid 就好。好，行吧。可以。可以哈。好，那我们一样来看这里的颜色，一样找一个，有没有？这边都有的，看得出来吧？行吧。真子细胞名称 ，acidophil， 这种这一颗才是什么 ？basophil， 有没有这个？你看像这个细胞核在这里，细胞质够直了吧？对啊，直爆了，这颗超直，可以。所以这种是 basophil， 这种是 acidophil， 可以吗？那我说在这里 chromophore 变得很难考，因为细胞都很破碎。所以呢，例如说像这一颗可能是，可以吗？因为看它就是有被包覆起来，但周围是干净的，所以这一颗可能应该是 chromophore， 可以吗？行不行啊？行，可以哈，不用再看了吧？不用了，可以 basophil、acidophil， 可以哈。好，就这样。然后像这种，这颗 chromophore， 好。所以不管是考哪一片，染色的状况怎么样，都要会分。好，所以脑下垂体结束。再来。可以吧？试一下腺体名称。器官名称，松果腺。我有可能问你器官名称哦，就一样答松果腺。可以哈。好，那刚刚有同学说看得到那些 septa 吗？看得到啊，有没有？你看这些结缔组织，这些有没有？这些就是结缔组织啊，还是可以大致看得出来嘛？
好，那没关系，这我们不会考。好，我们只考这里面的细胞。好像这个，真实细胞名称为何？对 ，Pineocyte， 就 Pineocyte 就可以哦。很有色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可以。那在这里呢？如果可以找得到 colloid 的，也有可能哦。那这个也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也是一样哦，这么小的也是哦。超深的，可以吗？所以这种也是哦。太浅了。超浅。可以哦，这种也是哦。那旁边的细胞也一样是什么？很有色哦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血管。对，这是血管。这是血管，里面是红血球啊，有没有 RBC？ 有。可以哈。那老师你不会考那个？对啦，我说我不会，我不会考啦，我不会考血管啦。好，那在这里如果你一定要找的话，还是可以找得到，像这种有没有？这是什么？它是粉红色的吗？啊，它染色就有点褪色啦、啊，但它还是一块均质的胶块啊。所以这是 colloid 啊？对，这是 colloid。有，然后它跟 centa 是不一样。centa 是像这种，没有 centa 差。对，像这种结缔组织。对，这种才是就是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就这样喽。这边。反正他也不会考 centa。他不会考 centa。好，这就是你们讲义上的图嘛，对不对 ？Tumor。假状。怎么不记记得记这一首？所以这一颗是什么？副甲状腺。旁边的这些呢？甲状腺。好，那我可能就考你这样，放这么低的倍率问你，试一下器官名称为何？甲状腺。甲状腺可以吗？简单，对吧？这样不简单吗？就很多很多蜂巢啊，很多很多 follicle 啊，就全部都是啊。好，我再放大，这样可以吧？